耶穌怎樣培養門徒？如果你是企業家，要拓展事業，會怎麼做？你大概會想成立一個行銷部門，招募上百位業務員，做大品牌廣告，最好一夕之間紅遍全國。但耶穌卻沒有這樣做，他來到這世界，要帶來天國的福音，改變人類的命運。這樣的任務何其重大，可他選擇的方法卻是挑選12個普通人，慢慢教，天天陪，3年而已。你可能會問，這樣有效嗎？答案是有，非常有效。因為這12人後來成了改變世界的起點。彼得、約翰、雅各這群曾經膽小、平凡、不學無術的漁夫與稅吏，最後竟然帶出一個歷經2000年、遍布全球的教會。那問題來了，耶穌到底怎麼培養門徒？他的方法有什麼祕訣？我們今天能不能也這樣做？耶穌不是在上課，他是在帶生命。很多人一想到培養門徒，腦中浮現的是一張桌子、一疊教材、幾位學生安安靜靜的聽講。但耶穌的方式完全不同，他不像拉比或哲學家那樣定期講課，而是生活在一起，走進門徒的真實生命中。耶穌培養門徒不是坐而論道，而是起而同行。他跟門徒一起走路，一起吃飯，一起面對群眾，一起看見神蹟，一起經歷逼迫。他不只是說怎麼做，他做給你看。就像現代學開車，光看手冊不會開車，一定要有個教練坐在副駕，手把手帶着你上路。耶穌就是這樣的生命教練，讓門徒在實境中學習，用生活塑造生命。耶穌的4大門訓策略，我們來看看耶穌怎麼具體的做門徒培訓。1. 選擇少數，深度同行。耶穌當時有上百甚至上千人跟隨，但他只挑選了12個門徒，甚至更常與其中3個彼得、雅各、約翰有更深的互動。他知道真正的轉化不靠廣度，而靠深度。這和現代的社群文化正好相反。我們追求觸及率，耶穌卻追求生命接觸。他的眼光不是在一場布道會有多少人決志，而是這幾個人能不能成為未來帶出影響力的核心。現代教會中，許多人期待一次營會改變一生，但耶穌選擇的是3年陪伴，改變一群人。2. 言教與身教並重。耶穌會教導，但更重要的是，他把教導活出來給人看。例如，他教門徒愛你的仇敵，然後自己在十字架上為仇敵禱告，父啊，赦免他們，因為他們所做的，他們不知道。他教導僕人為大，然後自己為門徒洗腳，親身示範服事的榜樣。現代社會中，我們太容易變成講很多做很少的人，但耶穌知道言語可能會被忘記，榜樣卻永遠會留下。3. 給任務，讓實戰。耶穌不像一般老師那樣等學生學會再做，他是讓學生做中學。在馬太福音10章，耶穌差遣門徒兩個出去傳道，醫病趕鬼，宣講天國的福音。這些門徒其實還很菜，但耶穌照常派他們出去。這就像一位主廚，不等徒弟拿到證照，就讓他下廚。他相信實戰比理論學得更快。這提醒我們，門徒的成熟不是等到完美才開始服事，而是在服事中成長。4. 讓失敗成為學習。彼得3次不認主，換作我們可能會說，這人不可靠，不適合做領袖。但耶穌
卻在復活後重新呼召他，3次問他：你愛我嗎？耶穌知道門徒會跌倒，但也知道失敗是通往成熟的門。他沒有丟棄軟弱的人，是用愛恢復他們，讓彼得後來成為教會的柱石。在現代的屬靈陪伴中，這點尤其重要。太多門徒培育失敗，是因為對方一次軟弱就被放棄，但耶穌從不這樣。他的門訓是給予空間、耐心與恩典的。耶穌的門訓節奏從跟隨到差派，如果把耶穌培養門徒的過程濃縮成一個旅程，可以分為3個階段。1、跟隨。一開始，耶穌邀請門徒來看他怎麼做。約翰福音1章39節，他們跟着他，學習觀察、模仿，像徒弟看師父做工。2、同行。接着，耶穌讓門徒不只是看，而是一起參與，成為團隊一員。馬太福音3章14節，他們一起經歷風浪，餵飽5000人，看見神蹟。這段時間，生命連結逐漸加深。3、差派。最後，耶穌差遣他們去執行任務，他讓門徒也成為帶門徒的人，將屬靈生命傳承下去。換句話說，耶穌培養門徒的終極目標，不是讓人成為聽眾，而是讓人成為使者。也許你會想，耶穌是神啊，我怎麼學得來？但耶穌的門訓法，其實正是最貼近人性、最可實踐的方式。今天的我們不需要創造神蹟，也能成為門徒的培育者，只要我們願意。放慢腳步，深度同行，不只是關心一次，而是陪伴一段。用生命影響生命，不只說出真理，也活出真理。鼓勵人嘗試服事，即使還不完美，也在過程中被神塑造。不怕失敗，陪人從錯誤中學功課，重新站起來。耶穌沒有開課程，沒有用 PowerPoint， 沒有用小組討論法，但他培養出改變世界的門徒群體。這不是技巧，是生命影響生命的力量。結語：從學門徒到帶門徒。回顧耶穌如何培養門徒，我們會發現，他不是培養一群學生，而是在建立一個世代可以承接使命的團隊。真正的門徒，不只是懂聖經、會禱告、做敬拜，更是願意把自己生命交在主手中，讓神使用去影響他人。你不需要完美，你只需要願意。當你願意開始活出門徒樣式，神會讓你影響別人。當你願意學耶穌的方式待人，你將見證門徒倍增的奇蹟。你也許不是彼得，不是保羅，但你可以像他們一樣，被耶穌用來改變一個人、一個家庭，甚至一個世代。這就是門徒的呼召與榮耀。